11点。怎么表现啊？我怎么组织了你的什么表现？还是可以，真的可以。这是在长辈如宝贝。这个都不行。好，欢迎点名的，坐下。那么快，在一起，人家都是一辈子的，一辈子的这个叫白羊座。交换，就要记住，不好记住。